迦南诗歌第十六首，圣灵的能力。能力，能力，圣灵的能力，托付在万有，牵着我和你。世人不能看清，世人无法明白，这是一种不可测度的能力。能力，能力，来自耶和华，能力，能力，在耶和华的队伍里，他将能力的带给他儿女，再到黑暗的时代里光芒万里。圣灵的能力大如无比，参透万事，创造奇迹，人心在他面前完全显露，没有人能逃避。圣灵的能力更新我和你，圣灵的能力帮助我和你，他曾指示我们走正路，